真的是有点沉重，但是呢，看起来这个情况也蛮紧张的哈。以色列跟巴勒斯坦的冲突，尤其是以色列跟哈马斯之间的冲突，现在呢是更加的激烈了。好，来看到今天呢最新的一个冲突的进度。应该说真的是一个悲剧哈，因为这次呢，居然是在加萨走廊有一座希腊东正教的教堂，在10月19号的晚上，也就是呢大约是7:30，在发晚餐的这个时间，遭到了以色列的空袭，那当中有18人丧命。好，这18人当中，其实呢他们是巴勒斯坦的基督徒，那么另外还有将近20个人受伤。好，巴勒斯坦方面是认为说，至少是有5000人是。在之前呢是在这个地方寻求庇护的，也就是说呢有100人哦是在这里寻求庇护，那么包含了巴勒斯坦，包含了一些这个穆斯林啦，还有基督徒，他们都是来到于这个教堂里头寻求庇护哦。那我们看到这次的空袭之后呢，有18个人丧命。那其实我们也知道说，在加萨走廊基督徒大约是有1000名，那整个加萨走廊人口大约是230万人，那其中呢有1000名是基督徒。那当然在这个国家当中，在这个巴勒斯坦这个地区基督徒的人数相对来讲是相当比较少的，因为主要就是犹太人还有信奉伊斯兰教的这个穆斯林比较多。好，那但我们看到这里面呢基督徒当中大部分他们是希腊东正教的教徒，而且这个教堂其实是非常非常的久远跟古远，它是建于12世纪，这是加萨走廊这个地方加萨市所使用当中最古老的教堂，也就是说这个教堂目前是还在使用，而且它距离呢在17号遭到空袭的这个医院呢其实也很近，大约只有5分钟的脚程。好，首先我要问一下李将军，通常以前我们说在战争的时候有一些地方是不能打的，或者说大家有共识，双方有共识，比如说一些人类的遗迹不打，或者是说有一些平民的地方不打，但是我们看到这次以巴的冲突似乎好像这些都不管了。好，医院也被炸，然后呢包含了这些寻求庇护的教堂，古老的教堂就没想到也被空袭了。我们要知道，其实所谓这个战争里面有一些国际法的约定，就是第一个人类罪，这个你不可以对一些平民无辜的老百姓来实施残害迫害，或者你要保持你基本的人道。那另外一个像这种古迹来讲的话，就是交战双方来讲，我们大家都有一种共识，就是说就是军人来讲也有这种共识，就是说对于这些古迹是人类的文明所在，对，那我们都不去摧毁它。所以我们看24世纪大战虽然说打得很惨烈来讲，但目前我们到巴黎去还可以看到巴黎的各种，就是不管圣母堂啊或这些古迹也都还在。对，你到德国去，德国那些古迹也都还在，那些大教堂啊或什么东西古迹也都还在，因为这是人类的这个文化历史的一个文明，对，你没有必要为了一时的战争去把它摧毁掉。那现在来讲的话，其实你更我们讲更那个一点来讲，包括这个德国去入侵法国的时候，法国巴黎他那个就宣布说我不抵抗，就让你进来，就是你不要毁坏我的古迹，对不对哈？然后甚至我们就是就我们中国来讲的话，我也觉得说那时候傅作义在守北京的时候，那时候这个后来北京这个傅作义他就说我不抵抗，我让你共军进来了，因为北京毕竟是中国历代的古都嘛，如果万一在那个时候毁于炮火之下，其实我们现在也看不到历史古迹，故宫啊什么也都看不到。所以我觉得说维护古迹，这是一个就是说双方人类的一种默契。那更不要讲说是那假如说你去轰炸人这个医院啊，或者是这些人平民的避难场所，这些来讲的话，就甚至于对平民的杀戮来讲，那就违反了战争罪。可是这次我们看到以色列现在来讲的话，他在前两天攻击这个医院，用这种很残忍的手段攻击医院，这个甚至于现在来讲，连这个教堂他也把它毁掉。那我们也都知道，这教堂其实，在西方的宗教里面，教堂就是一个避难所，对，你不管任何一个国家来讲，你犯了罪到教堂其实就是一个救赎的地方，就是我到这地方来希望能够得到平静。一般人认为到了教堂，到了这些信仰的中心，应该是备受到保护，是安全的。
但是现在看起来不见得。那感觉上以色列就是现在来讲，以色列可以说就是不管青红皂白了，他直接杀到底了。那现在来讲的话，你看看我们从开战第二天开始，他就叫北部，这个加沙走廊北部要往南部迁移。往南部迁。对，虽然说迁到现在他还没有正式进入地面作战，但从他这次的这个疯狂的轰炸，甚至于他下了很多的命令里面，我们都可以回忆一下他讲的，就是说，这个他授予所有军人都不受任何的限制，也就是说不会有军事法庭。也就是授予他的军队来讲，可以进去里面随意的杀戮，因为他分不清楚哈马斯还是巴勒斯坦的居民，他分不清楚，这是他下的命令。第二个，他已经讲明了要铲平这个加沙走廊。第三个，他封闭了所有加沙走廊的这个剩下唯一一个通道，不让救援物资进去，然后断水、断电、断粮、断药，全部断掉。那现在在加沙地区里面的这些平民来讲的话，他除了等着被炸死之外，他要不然就是等着被饿死，或者是这个没有医疗、没有医药，然后被病死或干什么。其实这是非常残酷的。所以我们，昨天我听这个大使讲，谢大使讲，他说他们以前去访问加沙地区的居民，年轻人啊，小孩问他说，长大你想做什么？他说我们加沙地区的小孩不会长大的，就大概到17、18岁啊。事实上也真的是如此。你去看加沙地区那个地方，之前没有战争的状况之下，他所有人口15岁的到40%，也几乎说他真的是他们那边老百姓真的是就不会长大。那现在从这次的战争里面，我们看出来就是。看出来以色列已经铁了心了，就所有人都要赶尽杀绝。所以在这种状况下，我觉得说，那国际上面来讲，现在也面临很多的这种就是人道跟这个生存的一个选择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看到，英国跟美国这些欧美国家平常，人权至上喊了半天，那当遇到犹太人的时候，他就把以色列当爸爸了。他也现在也不再讲人权了，也不再讲什么了。甚至于我们不管从昨天拜登去这个以色列回来以后，他讲的这些发言里面内容，我们去推敲，我们发现美国跟欧美国家都力挺以色列到底了。在这种状况之下，我觉得很同情犹太人。那加沙走廊后续的状况会怎么样？这真的很难讲。后续这场战争从这个动作里面就可以感觉到，那之后会不会引起这些穆斯林啊或其他教徒的更大的这种反弹、更大的抵抗或更大的报复行动？我觉得这可能很容易，很可能就引发了第六次的事。中东战争很可能就因此而引发，所以这个看起来这个整个战事可能会再扩大。我接下来问一下，严教授、严老师哈，因为我们刚刚也提到说，其实，在战争的时候，其实基本上以前有一些默契，就像刚刚这个厉将军所说的，以前是有一些默契的，有一些人民的文基古迹是不会去轰炸它。但是现在看起来，不只是人民的庇护所，因为这个东正教的这个教堂，它本身呢就是一个古迹，再来它就是一个庇护所，但没想到现在也被轰炸了。所以呢，伊斯兰合作组织也谴责说，像是以色列这样的行为是已经构成的战争罪跟危害人类罪。但是似乎现在看起来，以色列好像也都不管这些了。哦，我觉得第一个，我们讲战争罪哦，那通常有发，就我们分成两类哦。第一个就是你发动战争有没有正当性，第二个你在执行战争的时候有没有违反一些战争的原则。那发动战争，我觉得以色列有正当性，因为你是先被哈马斯攻击嘛，所以他这个有正当性，没有问题。那哈马斯反而是比较没有正当性，虽然我们可以说受到政治迫害，但他没有透过外交的途径，就是你虽然他是挫折感很大，但是你还是有一点点的不正当啊。那可是在执行战争的时候，双方都有问题啊，包括巴勒斯坦，包括这个哈马斯绑架这些妇女儿童，这个就已经不对的啊。那我们讲到战俘通常是军人嘛，不应该绑架平民百姓。那同样以色列的轰炸啊，我们讲说有两个它破坏的原则，一个我们拉丁文叫做 using bello， 就是 justice in war， 在战争当中你的执行的情况啊，那有你两个基本的原则，一个就是说你不能超过比例原则，比例原则，比例原则就是说，譬如说今天假使人家绑了你50个人当人质，你杀人家5000啊，那就不合比例嘛。第二个就是说，你一定要做一个我们叫做有差别待遇啊，所谓的 discrimination。虽然这个字我们平常讲哇歧视不好，但是你要去歧视，在战争中你要歧视妇女、老弱、妇孺都要歧视。
平民百姓，你只能真的对军人。所以我们在台湾有时候讲说随机杀人无差别的，那就不对嘛。对啊，应该要分。那所以这个是现在以色列被就是受诟病的最主要的原因，就是好像看起来它是无差别的啊。那因为你当你这个轰炸的时候，确实是会有很多的平民百姓受到伤害，而且感觉上好像还是有点超出比例原则。那最严重当然就是说，今天我们看到包括这个教堂，我们讲说一般来讲学校、教堂、医院这些都不应该去轰炸的啊。但是为什么会轰炸？当然我想亮哥以前在别的地方也提过，哈马斯会躲在里头嘛，那你怎么办呢啊？可是你还是应该要忍得住，就是说你真的要用最好的情报，用这个除机手的方式来处理这个问题，而不能就是进行这种好像地毯式的轰炸。那说哎，因为里头藏有一个，大概如果就是藏一个哈马斯，你炸死其他个陪葬的100个人，那我觉得这都是超过比例原则。所以以色列现在会被诟病大概就是这个。但是以色列发动战争我觉得还是有点正当性啊，那因为它是先被攻击的部分，可是它必须要这样执行。那我的感觉是哈马斯大概想说，你以色列过去啊，从二次大战这个当时被这个 Holocaust 种族灭绝这个这样的一个种族屠杀的一个悲剧当中存留下来，大家都很同情你，那你是一个受害者。那现在哈马斯说，对不起，我要把你变成加害者，我也是受害者，我要把你也变成加害者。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有一点点，等于是在最绝望没有别的选择的时候，我觉得哈马斯做出这样的一个比较悲壮的一个决定。好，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2-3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1000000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